为着要让民众了解环境消毒的进度，嘉义县环保局伫网络顶头成立一个防疫消毒网，民众会当随时去了解。为了防止疫情扩大，嘉义县的人流热点较近卡者，继续拢有消毒人员会来消毒。嘉义县环保局统计，目前已经动员超过3600人次消毒6000多位。这些资料今晚拢放伫网络顶，让民众会当来查询消毒的进度。我去这个地方安不安全，或是我进出高点到底安不安全的有疑虑的都可以上到我们这个消毒网来看一下这些消毒的这些状况跟成果。嘉义县政府表示，今仔日全国防疫会议有向中央反映，希望甲北部县市同款，互林务、司机、市场人员拢会当接种疫苗，而且针对农渔民平常会去的农会，嘛希望互工作人员来注意疗。最近的很多疫调确诊者，我发觉讲增加，足侪人拢会去农会领钱那实际上我们过去的疫调里面也有发现到这样的案例，所以我感觉讲农会渔会的第一线工作人员。基本上是应该把它打疫苗。嘉义县是农业县，而且老大人的人口比率嘛真悬。县府强调，为要增加社区的防疫，消毒的工作也是袂当放互松林，而且希望透过中央的支持，会使为各方面增加群体的防护力，防止疫情的传播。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